老师。Hello。看我们在一起玩游戏。耶！如果有人告诉你一直只能站在一个框框里，你的感觉会怎样呢？像我啊，才站在这里一下子就觉得有点紧张，又有点害怕喽。如果啊，你一直要克服一个困难，却又一直碰壁，那你的心情就会像现在这样哦，有点无力感，又怀疑自己是不是能力不够好。像你想要学会骑脚踏车，或是想要练会英文，就是这种情形哦。这时候你应该要静下心来，好好想一想，会不会是你的方法不正确呢？或是时间控制不得当？或者是你可以问问别人的意见呢？这样你才会有机会走出框框，克服困难，战胜挑战哦。现在我们来看看最近小恐龙又发生了什么事呢？黑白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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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师傅不好玩啦。哎，十一点了，难怪我的肚子这么饿。阿妈妈嘞，要不然我们自己找东西吃好了。好啊，电锅里面应该有饭吧？有哎。可是没有插插头哎。啊，冷的。看其他的。哎，有罐头哎。罐头，我最喜欢吃罐头了。你会开吗？不会。我也不会啊。哦，零食跟饼干也吃完了啊，怎么办啊？不然我们出去觅食吧。出去，好方法哎。妈妈都说出去的时候一定要带两样东西，钥匙、钱包。在哪里啊？现在只能等妈妈回来解救我们两个的肚皮了啦。好饿哦。好，现场的小朋友曾经像小恐龙还有誓言这样找不到东西吃然后很惨的人打圈，从来都没有过的人打叉，这很容易发生吧。小恐龙只有你跟誓言还有瑞成是这样过，其他人都没有。对啊，那瑞成你告诉我是什么状况。因为有一次我爸爸和妈妈一起出去买菜的时候，对，然后我刚好肚子饿，然后呢看到家里的零食没了，然后呢我就不知道要怎么办。好，那你现在来我旁边来。觉得厌烦啊？怎么说？就是因为找不到东西吃，所以呢又饿，然后呢又不知道该如何是好，所以觉得很厌烦。哦，但是也没有克服吗？大结局是怎样？躺在地上，妈，快回来这样。没有，后来又找到东西吃。哦，就是经过一个漫长的旅途，总算找到了。好，觉得厌烦，好，我知道了。好，请坐下。那我就要问誓言了，来，誓言来我旁边。好，在这九个情绪里面。你觉得生气怎么说？因为就是可能生气，就是家里都没有东西吃啊，然后就一直找不到。等一下，生气家里都没有东西吃，所以不是你的错，是家里的问题，是吗？那大结局是怎样？大结局就是，后来妈妈回来，然后总算救了你。对。所以气是气别人。好，我了解。好，请坐下。好，那我就要问现场的爸爸妈妈了。你们家的小朋友曾经发生过类似这样的事的人，请打圈。从来都没有过的人打叉。两个人打圈，另外四个人是打叉。好，那我请方妮妈咪来我旁边。方妮妈咪，您觉得很紧张啊？为什么？其实那一次他们没有东西吃，是因为他们让我有一些生气的事情。那我想说，让你们感觉一下，没有妈妈在你们生活里面，你们会怎么活下去？我不让你们吃午餐，你们要怎么活下去？那其实当妈妈的还是会担心孩子，所以我在房间里面其实是很紧张。接着他们会怎么过他们的午餐时间？后来结局是。后来的结局是，大姐姐终于找到桌上有那个之前泡面的那个汤包，因为我们没有用，所以她把碗公拿出来，汤包泡一泡，赶快分给弟弟妹妹三个人随便喝一喝，就解决了他们认为一餐的一个经过。好，谢谢妈咪。好，请坐下。老师，到底现在普遍来说，小朋友的状态是怎么样呢？就如果就以生活自理来说的话，那么台湾大概国中小加起来大概四个里面约有一个几乎都不会做家事。那两个原因啊，第一个是家长也忙，对，比如说
这个我大人自己做比较快，好，所以妈妈这些东西没有教孩子。那第二个其实是我们台湾现在的现象，有些外佣阿姨或者是有一些爷爷奶奶这样疼孩子，自然而然就会接手来做，孩子就比较没有机会练习。好，那我就要来问问看咯，不知道大家对自己呢是不是真的很了解呢？马上进行动动脑时间，脑筋转一转，一起玩游戏。小朋友在食衣住行这四个方面应该具备哪些生活自理能力呢？请现场同学和爸爸妈妈一起把自己的想法写下来吧。老师，在食方面我发现大部分的人都是写去买东西吃。老师，他写的是泡面跟零食。哎，是。好，泡面跟零食是什么意思呢？誓言告诉我。就自己买泡面吃，然后零食就是看家里有没有，不然就是一起出去买，然后买回来吃。所以泡面跟零食就可以搞定你一整天的饮食，是不是？是。好，妈妈写的是使用电锅跟微波炉，哎，说说看，为什么您这样想？因为平常啊，虽然说我在上班，但是我就是都会把一天早上的早餐全部都准备好。对。但是我是希望说，因为有一些比较简单的器具，对，我觉得小朋友应该就是要学会自己去使用。好，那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一方面，大部分人都是写准备自己穿的衣服、适合的衣服、整理衣柜，对不对？几乎都是这样。我看一下爸爸跟妈妈的，方明妈妈，衣服丢进洗衣机洗晾衣服，说看。我觉得说在洗衣服上面，有时候家姿会请小朋友他们自己练习，就是说操作洗衣机的一个方式。嗯，那他们是将来也是需要长大学习自己会处理一些东西，所以从小让他们去学习那些按键的操作。那身高够的话，就可以顺便把洗好的衣服拿出来晾一晾，知道说怎么样整理衣服晾起来比较不会皱巴巴的之类。哦，好，我明白了。好，那我来看看住方面，在住方面。雅芬妈咪，因为爸爸比较要求，然后会请他们扫整个家里，不是只有自己的房间。好，我看到小朋友这边哦，只有四个人是写做家事的哦，而且老师还有一个好棒的答案哦，来，大家看，折被子、铺床、晒被子，说一说说看发生什么事。就弟弟还小嘛，然后常常会尿床。哦，我以为是你，害我紧张一下。然后呢？然后就有时候因为妈妈洗被子之后又要洗我们衣服，对，又要去忙，然后我就会帮她先晾被。哦，所以这是为弟弟还有为妈咪做的家事，应该说为全家都那个了。为全家做的事。好，我要来看一下行的部分哦，行。好，大部分人写都是坐公车搭捷运，但是。云珍写的是坐计程车啊。云珍说说看这件事情是怎么样。因为有时候要去比较远的地方，爸爸会载我们去啊。嗯，但是长大以后爸爸可能就没办法载我们去了。为什么？因为老了。所以呢？所以要自己去啊。嗯，所以你觉得你现在应该要具备的能力就是坐计程车？对对。那用谁的钱？我自己的钱。哦，用你的钱坐计程车。好，好，我知道了。老师，请告诉我们，在他们这个年龄，真实该具备的能力是什么？在食衣住行部分哈，包括食的部分要自行打理三餐的。可是那个打理三餐是这样的，当然部分我们要协助，可是他要有一个健康的概念。我们说，生活自理能力是一个独立生活的能力。对，那他要活得久啊。啊，他如果只是泡面，他大概活没有很久，他就生活就是心浮气躁的等等。那譬如说像衣的部分，除了自己清洗之外，他会依照天气冷热去决定整理他明天要穿的衣服，根据学校的这个课去整理他的衣服。嗯，那再来是比如像住的部分，那包括像是了解他的居住的环境，还包括像是能够独立安排在家的生活。嗯，还要能做得到。这样子他一天在家可以做什么事情，在没有大人陪同之下，他可以好好的安排过好自己的生活。再来是行的部分，为自己回家当然没问题，可是我们要想到一件事，有时候钱包掉了，没有钱了，那他有没有办法那个路线自己用走的，他有没有这一些概念？是哦，
说到这里，老师你已经让我们觉得生活自理能力真的很重要了。那我就要问小朋友来，你最希望爸爸妈妈放手让你挑战什么事？趁现在快点说出来。谁要讲？哦，好，燕慈。我最希望那个爸爸妈妈会让我，他们可以自己让我独立在自己一个在家过夜，因为我爸爸妈妈很担心我，他不会让我做任何事情，他不会让我做任何家事，所以我觉得爸爸妈妈有点太低估我的能力。我希望他可以放手让我去做。我想他现在有听到。还有谁要讲？快，还有谁想要说？好，来，佳慧。我最希望爸爸妈妈让我放手的是，我可以就自己搭车啊，自己出去玩什么的。嗯，之前虽然有过几次，但那次都刚好是有其他大人陪着。嗯，就希望能自己去别人家，或者是自己和朋友自己出去玩。嗯，哦，好，还有谁要讲？好，来，瑞成。我希望爸爸妈妈可以让我自己上学。自己上学，好说看。因为平常都是我爸爸载我去学校，然后呢，因为呢怕担心说我过马路的时候呢没不注意就被车撞到。哦，那你上学的路很遥远吗？有一点。你走路要多久？20分钟。你自己已经想好研究过了？嗯。问爸爸，爸爸就在这儿。爸爸他想自己上学。基本上是可以啊，因为我是觉得住家跟学校有一段距离。嗯，那如果坐车也是要走一段路才能去坐车，对，那不如我直接送去会比较。可是你不知道，在他心里一直呐喊着，我想自己去，我想自己去，对不对？他有跟你说过吗？他有跟我说过，但是我觉得一直没有办法放下这个身那个。那你在担心什么呢？就是交通安全的部分哦，对，还有因为他书包我觉得蛮重的，你要走那么远，你要扛那么重的书包的话，哦，好，很累，那就要问老师了。是，老师，小孩的那个期望跟大人心里头的担心，这个中间的平衡要怎么抓啊？那其实是孩子有能力做到嘛，但是我们主要是安全的问题，没有想要让他做，所以基本上孩子是他有能力做到，他就会想做。嗯，可是当他没有办法做的时候，其实他那种感觉就像孩子讲，我觉得被低估了，那个感觉很自然呐，我做得到，但是你又不让我去做，那所以其实某种程度上，有时候让他练习，也不是说都每天都这样子，偶尔让他试试看，那也许他觉得难了，那我们再调整。但是。是不是小朋友真的有如自己说的这么厉害呢？大人是不是真的低估了他们呢？马上进行体验时间，生活能力大考验，以下针对十切苹果、一折衣服、住收拾碗筷、行坐公车，设计了四个闯关游戏，邀请现场的小朋友们来挑战吧。好，预备 ，Go！ 双是左手的，啊。对啊，左手派哦。会比较好切吗？哦。哦，好，请在旁边等。好，燕慈，好好等。好，完成。好，请给他们两位掌声鼓励一下。哇！好，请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完成品，燕慈是这样。好，好，燕慈说一下这个事情对你来说如何？这是我第一次用刀子，啊，哦，所以刚拿着刀子手有发抖吗？会有一点害怕切到自己，哦，我想是拼了，拼了，怎么样？大家试试看。好，还不错。好，大家看一下，这是说恩的成品。好烂。你自己觉得表现怎么样？非常的差。怎么说？那个形状都非常的不，就参差不齐，就好。但是因为你也没有好好的挑战过这个有硬度的东西嘛，对不对？好，我们问问看老师，老师您觉得他们两位表现如何？都非常棒啊，而且很重要的是说自己没有做过的事情，不怕犯错，愿意去做，这基本上那个生活自理能力培养最重要的一个，不怕犯错很重要。
哦，好，你继续。叶慈，你为什么自己笑出来？你说，有点那个，有点太肥。有点太肥，你为什么就让他这么肥呢？你处理一下，你处理一下，快。我确定那个拉链没问题哦，好，收恩。老师，这时候我们应该要帮他吗？就我们哦。让他挑战，让他挑战，是好 OK 了。好，掌声鼓励两位。老师，请问我们说明一下刚刚这一关两个小朋友的状况。看得出来，燕子即使没有做家事，他应该是很有兴趣，在心里练习了很多遍了，所以他有那么棒那么快。对。那寿恩的状况，就像我们刚才讲到，他在一边做的时候，一边他就是说他其实有点紧张，你会看得出来有点怕怕的。所以这个是平常我们没有在做这些事，你突然让他做了，很典型的状况。起来应该就会比较得心应手哦，我想应该是对，这些是塑胶的，不知道兽人这一关的表现会变成什么，有点找不到形状了，老师。所以现在是有什么状态吗？感觉都拼凑不，就没办法放着叠在一起，没办法是。好。哦，燕慈好了。哦，燕慈这边已经完成了。好，燕慈说一下你是怎么规划的。我就是那个碗，就碗跟那个底下底部的形状一样的就叠在一起，对，然后碗跟碗在一起，然后盘子跟盘子在一起，然后筷子通常我觉得放在那个盘子上面比较好。好，那我看看满头大汗的硕恩，说一下你的规划是怎样。就有先把大的盘子放在底下，然后再慢慢依序那个大小慢慢排上去，然后有时候因为可能盘子就形状不合，就把碗放上去。哦，不过老师，我发现这个整理的方法可以看出一个人的逻辑耶。是。所以其实整理碗筷也蛮有学问的哦。对，不过还有一个就是说，每一个人都会吃饭，尤其在餐桌上面，他们一定会碰到这件事情。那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是一个陪伴。对，有时候结果哈不是那么重要，重要是那个过程啊。是。那我们做完了，我们大家吃完了，大家一起把它收起来，那个一起的感觉其实是亲子同乐很棒的一个时间。所以一边联络感情，那一边又可以把家里事做好，那其实很棒。你决定要坐哪一辆公车 ？A、B、C、D。B。你要坐 B。你决定要坐 B。你要去的地方是中正纪念堂。你刚刚怎么观察的？这里其实都没有中正纪念堂站，但是这一个车有直接到。对，就可以直接顺路就到了。哦，好，不用那么麻烦。那燕慈呢？燕慈，你要搭哪一辆车？那个我会搭 B。B。他也是直达大安森林公园，就这样就好。那老师，我们平常其实可以让小朋友找公车路线，然后来决定自己要去的地方要怎么前往，对不对？是，可以练习啊。所以比如说我曾经带一群孩子，他们的聊天吃饭聊天的话题就是我坐什么车可以到哪里，类似这样。那其实他们就一直在脑海里面画地图，这本来就是对他们视觉空间能力训练很重要的方式。那再来是说，其实就以交通来说，他们是一种了解他们居住的地方相关的位置的一个很重要的动作嘛。那比如说像还有这个中间其实有包括像时间规划，我其实还有再多包括像是我要几点几分跟人家约在哪里，我坐这个能不能到。那有一些还包括像是那个要换车啊，那他会不会换车，就是这样。那这些其实延伸来说就是将来的工作能力了，不是吗？那所以这些生活自理看起来虽然很简单，但是它可以延伸的范围其实非常广的。所以其实今天两位都表现得很好，我们要给他们两位热烈掌声。棒，好，请坐下。好，那我就要来问了，老师，如果我们希望小朋友来培养生活自理能力，老师请给我们一点建议。大概四个步骤啦，第一个是规则啦，比如说让家人协助他知道要怎么样去把这件事做好，口头说明这样子。那再来是说示范也很重要，你怎么做给他看这样子。在实习的部分，他来做看的时候，观察指导，记得
讲话的时候语气上，虽然你觉得啊，你可能动手做比较快，但是还是给他一点时间。然后再来是最后试着做做看，交给他来做，请爸妈验收。这个最主要就是要给孩子时间。对，就是要给孩子时间，还要给机会哦。但是小朋友们可以怎样去争取呢？马上进行行动轮盘。小朋友，如果呢你要自己出去玩，要搭大众交通工具，就爸爸妈妈坚持一定要送你，那你觉得你可以怎么做？好，现在来回答这问题，请举手。好好，来正前，你来我旁边。好，做约定怎么说？就是我会先跟父母说，然后因为这样会比较好，就是不会让两个人都吵起来。说什么？就是如果要自己去搭的话，就是可以让自己有独立的习惯。拜托你们让我去。然后可能会做约定，不会让自己发生意外。好，说出来，说什么？就是想要自己试试看。然后打看，看可不可以？那妈妈说很危险的，不要啦，我送你去比较快啦。还想要试试看。所以你虽然已经说出来，可是如果妈妈坚持，你就会后退，是不是？看看，看看，还不确定。好，我知道了。好，请坐下。老师，可是说出来之后，大人比我们还坚持，是。那我们怎么办？所以像小朋友讲，把约定好，就是大人担心的事情，那我们怎么样做到让大人不用担心？包括像是到补习班之后，打个电话给妈妈，或者是妈妈打电话来，我接电话也可以啊。所以其实不管是生活自理或跟大人沟通，有时候小朋友自己可以再试试看。再试试。原因是，其实大人当然有他的担心，这是一定的。那对我们来说，我们不管做任何的事，既然我们觉得我们可以做到，我们可以去争取。再让家长讲一遍，讲得更清楚，让家长知道我应该是做得到的，类似这样。或者是说不用说每一次都让我来嘛，就至少这一次你先看看我做的结果怎么样，那再说嘛，类似这样。所以再试试看是很好的事。其实说到这里啊，大家有没有发现，在大人心里呢，小孩是永远的宝贝哦。但是还是希望大人给孩子多一点机会，然后孩子呢也多一点争取。我们为了要提升生活自理能力，双方都要各退一点点，也要各进一点点，互相鼓励，尝试看看。我相信你会发挥自己想象不到的潜力哦！祝福大家，谢谢。我现在才知道，原来爸爸妈妈不在是一件这么可怕的事情，连在家里想要吃一顿饭，我都没有办法处理。所以呢，我现在应该要想办法练习，可以照顾自己的食衣住行。也可以跟爸爸妈妈做一下约定，保证自己一定会小心安全。所以呢，现在开始我就要练习当一个独立的人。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